科幻美剧《奥维尔号》大结局，人类文明因为时间线被改变而破灭，人工智能凯龙族占领了银河系，绝大多数的人类因此死去，活下来的人未来也被改变，人们惶惶不可终日。雪地上的两个男人鬼鬼祟祟，只是为了找口吃的。终于他们发现了一个房子，激动地推开房门后，他们找到了想要的东西，一个微波炉。没想到他们此时听到凯龙战舰的呼啸声，他们顾不得再收拾其他的，抱起微波炉就跑。可是凯龙人的头部瞬间变成无人机，就这么朝着他们追击而去。九死一生的两人终于坐上穿梭机，随着穿梭机升空，两人以为能逃过一劫。他们摘下面具，一个是艾德，一个是胡子哥。在时间线没被改变之前，他们应该是联盟军官，可此刻的他们抱着食物合成器里的一小块面包，一脸享受。Really? What?We almost got killed getting this thing, and you're having a Twinkie? I wanted a Twinkie. You want half? Yes, I want half. 这是末日下不可多得的美味，因为他们已经好多天没吃上饭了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My god! So good! Oh my god! So good! 可是就在这时候，意外再次发生，他们发现自己的穿梭机系统被入侵了，而后乌云掠过头顶，原来是一艘拾荒者的战舰。Scavengers. Crap.随之而来的是牵引射线，穿梭机毫无疑问地被吸引过去。艾德和胡子哥准备拼死一搏，一个女人从阴影里面缓缓出现，没想到女人居然认识他们，艾德对她也有印象，七年前自己曾和这个叫凯莉的女人有过露水情缘，然而第二天自己再约她却被拒绝，从此再没见过面。 You were supposed to be the captain. I was supposed to be your first officer. Everyone here was part of your crew.随着凯莉的解释，艾德才知道宇宙的时间线被改变了，正常来说自己应该和凯莉结婚，而后再离婚，然后认识一个重要人物，而后拯救人类文明。可是因为凯莉曾经穿越到未来看到和自己离婚，所以不愿意和自己再有进一步接触。 And I ended up doing something that changed history. What? I said no to a second date. Huh? In the other timeline, we got married. I stopped the Kalon. Right.I had to swim with my shirt on until I was 20. Just listen. 艾德听得云里雾里，这就好比在大街上有人跟你说，他是你另一条时间线的男女朋友，而在那个世界你有钱有势，而且还阻止了世界毁灭。尽管如此，艾德还是选择相信凯莉，而此时关键的是要将时间线拨回，这需要将七年前凯莉对未来的记忆消除，但是这需要一种特殊蛋白。于是艾德和凯莉来到了抵抗军基地，基地首领居然是原来时间线里的大力妹。可是二黑和大力妹的聊天内容明显一样，他和大力妹居然在这条时间线成为了情侣。John.I almost didn't believe it when I heard you were alive. Yeah, still alive and kicking. So glad that Kalon didn't get you. 但是二黑却辜负了大力妹，而由于大力妹的原因，众人很快拿到了特殊蛋白。This is perfect. 此时基地却遭到袭击，凯龙族发现了这个基地。进攻很快开始，装备精良的行星联盟面对凯龙人都不是对手，更何况苟延残喘的抵抗军呢？大力妹的队伍很快被凯龙族打得落花流水，可是大力妹却要留下来与凯龙人决一死战。艾德和凯莉则趁机离开，因为他们的任务更重要。凯龙人很快攻入了基地，而要离开的战舰也被凯龙族死死咬住。看着三艘凯龙战舰拼命的驾驶，他们急忙逃离。可是更糟糕的事情发生了，战舰的量子引擎居然损坏了。眼瞅着凯龙族即将追上，横竖都是一死，死马当活马医的众人选择了黑洞，而黑洞的安全区域就是世界，只要不进入里面就不会被引力压碎，说不定还有机会活命。于是众人一头扎进了黑洞，黑洞或许不像外面所传的那么恐怖，反而是极其绚丽。就在众人惊叹时，他们看到外面的凯龙族的战舰不停闪现，可是一瞬间又离开了。The hell? It's time dilation. This deep inside the gravity well of a black hole, time moves more slowly for us than it does for them.For every second we're in here, a couple of hours pass out there. According to the kilometers, two full days have passed. Man, how was your weekend?